前在个人 YouTube 频道的一周年记者会上提及了由严正化、李孝利、华沙所组成的退货远征队，引发粉丝们关注。当天 JC 表示之后节目想要邀请退货远征队来，不过时间上好像有点难配合，因为孝利现在住在济州岛，华沙目前也有组合活动，还是我们干脆去一趟济州岛吧。一番话迎来现场一阵笑声。此外 JC 也透露想要邀请 BTS、 BLACKPINK、 妈妈木，让不少粉丝兴奋直呼感觉 BTS 遇到 JC 会失控，好期待这些组合真的能上节目啊。